这首歌是我的创作，这首歌叫做《你》。那就其实这首歌就是在讲说，就是一个人失恋之后，然后他就是正在走出来的过程，然后就是还有一点怀念过去，可是感觉好像在一点时间就可以走出来，然后就在描写这段的心情。好，这首歌就是这样，那准备开始。
谢谢。